一颗光芒四射却又引发争议的星辰于1900年8月25日黯然陨落。他正是弗里德里希·尼采。他生前心灵深处的狂飙咒语，因被误解而愈发汹涌澎湃，世人未曾在他有生之年理解他那激进而深邃的思想。而当他离世后，那些曾被视为异端的观点，如重估一切价值、上帝已死，开始在欧洲乃至遥远的亚洲和古老中国的土地上蔓延开来，宛如一个永不安息的幽灵，在历史的长河中徘徊。尼采被世人赞誉，亦被世人诋毁。他的形象在不同的时代、不同的政治背景下呈现出多样的面貌。纳粹将他视为军国主义和反犹太主义的象征，自由主义者则认为他是个人主义的鼓吹者。那些固守传统的人则视他为一切传统和信仰的破坏者。他手持锤子，意图粉碎所有的偶像和旧有的秩序，而在虔诚的宗教信徒眼中，他是一个危险的异端分子。海德格尔，这位存在主义哲学的大师，甚至称尼采为最后一位形而上学者。在他那里，传统的形而上学得以终结。尼采的思想就如同他一生的轨迹，充满了戏剧性和复杂性。他不仅仅是一位哲学家，更是一位文化的革命者。他的思想和作品，如查拉图斯特拉如是说、悲剧的诞生，在哲学、文学甚至心理学领域产生了深远的影响。他对生命的独特见解，对价值的深刻重估，为现代思想提供了新的视角和启发。尼采，这位在生命的暮年被疯狂和孤独所吞噬的思想家，虽然肉身已逝，但他的思想如同不朽的星光，照耀着后世的思想天空。尼采的传奇，就像他自己所说，伟人因为被人物解放成为伟人，他的哲学旅程正是对这一点最好的证明。这位19世纪末期最具争议的哲学家之一，于1844年出生在德国萨克森的罗肯小镇。他的父亲是一位虔诚的牧师，但不幸在尼采5岁时去世。这一事件对年幼的尼采产生了巨大的心理冲击，种下了他后来反思人生苦难和死亡的思想种子。他反对无目的的历史唯物主义和空洞的道德教条，他提出了超人的概念。这一理念深刻地反映了他对人类存在和未来发展的思考。尼采的哲学核心之一是对虚无主义的深入探讨。他提出上帝已死的概念，这不是对宗教的简单否定，而是一种对传统道德和价值观念的深刻反思。尼采认为，传统价值观的瓦解为人类提供了重新定义生命意义的机会。尼采的晚年充满了悲剧色彩，最终在1900年去世，享年56岁。虽然他生前未能得到广泛认可，但他的思想对20世纪的哲学、文学和心理学产生了深远的影响。他的作品和思想被视为现代主义和存在主义的先驱，至今仍是哲学和文化研究中的重要主题。你好，我是安琪博士。以上信息来自网络搜索，不代表本人观点，如有误差请谅解。我的频道聚焦从宇宙的宏观而非微观的任何宗教、种族、文化或价值体系等人为的思维定式角度，协助不想被无形宿命掌控的个体探索如何能跳出思维局限，为自己的永生永世的福祉来规划当下的人生，避开人生的苦难，超越肉体使用有效期，以及因为天灾人祸等引起的突然报废和无法再为我们提供服务的局限，掌控转世轮回。所以我会选择有代表性的真实人物、事件、现象等贴近生活的例子作为入门基础，同时利于日后拆分和剖析技术要点，解答实际应用中的技术难点，以便大家能最轻松地掌握自动导航超心理技能。在日后回答会员提问时，我会以尼采为例，剖析3个意念层面在我们自己现实生活中运用等技术要点。你对尼采有何自己的想法？欢迎大家在留言栏分享找到的要点和探讨。如果喜欢我的视频，别忘了订阅这个频道，分享和点赞，不喜勿喷，非常感谢。